现在每天在家里就看看向往的生活。对对对对对对对，好巧，我就在翻开来翻来看看，啊，很舒服，很过瘾，看到那种景，真的很舒服，又亲切，对不对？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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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这是你小孩啊？我小孩。哦，儿子，儿子媳妇儿。嗯，在广州。在广州啊？你是几个小孩？两个女儿。对，一个儿子。一儿两女。对，真好。真好，大家庭。大家庭。真是不错。哎呀，这说话我们就最后一次录完，我们就要离开了。那什么时候又回来啊？我们暂时就可能看，只能下次专门来了，录工作就不来了，节目就录制完成了，再来就是玩了。来了，记住来找波哥，当然。对，那肯定来，肯定找你。行，我们去溜达一圈去，好吧，波哥。你等等，我拿点，我昨天是捉到一点那个捞点那鱿鱼。你看看，你看，你看。我还说你什么时候开口，波哥在那抓着鱿鱼了。